么我们刚才证明了这个结果，这个点嘛，它写起来有点啰嗦。他说，如果你有两个绝对收敛的级数，对不对？我们可以呢想象要把它乘开，乘开的时候呢，会出现很多项，长这个样子 AJBK。那 AJBK 呢，乘开以后，我要重新的把它加在一起。我要怎么加呢？他说我先把主码加起来是 n 的，先加起来啊，然后再把这个东西再全部加起来。结果你发现，得到了这个级数会绝对收敛，而且呢，它加起来的和就会是原本的 A 的级数跟 B 的级数的和的乘积，对不对？所以它给了你一个绝对收敛的级数，在展开的时候某种特殊的重新极向的和的方式。好，那我们刚才的证明就是硬去证明它会绝对收敛，这个看得出来啊，这个比较容易，就是可以去压制。然后呢，最后要证明这两边的极限相等的时候，也是想办法去估计啊，就是真的拿它们定义里面的数列啊来做比较，然后去估计它。接下来呢，我想要讲另外一个证明啊，一个更广义的定理，那它可以推出这件事情来，而且证明写起来比这个要来简单啊，所以我们把它写在这边。好，一样的假设啊。假设这两个级数呢都是绝对收敛的，假设绝对收敛以及我有一个编号，把第一象限里面的格子点编号，为了方便，我现在就从一开始好了，好不好？那个从零开始或从一开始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只是符号这样写起来简单一点啊。假设我有一个重新编号，它是一个 bijection， 也就是说，我重新把第一象限里面的点用 n 来编号，所以任何一个点 jk 都会唯一的被某个 n 对到。这样叫做一个 bijection， 所以它就是重新编号的意思。这是我的假设。那么，还没有，还要重新编号。最后，我们做一个新的数列，叫 Cn。Cn 就是 AJn 乘上 VKn， 对吗？好，那你看到这个地方就知道，我想要做的事情就是我要把它乘起来，所以我要把所有的 A 跟 B 乘在一起，然后加起来。可是 A 跟 B 呢乘在一起的时候，它的主码不是一个自然数，它的主码其实是两个自然数，有 J 有 K 啊，所以其实是第一象限里面的所有的整数坐标点。那我想要把它们排一个顺序，所以我假设有一个bijection。这个排序的方法有很多，把第一象限里面的点排序的方法很多。比方说，你可以这样排，对不对？这叫1、2、3、4、5、6，斜的这样排。你也可以怎么排呢？你也可以1、2、3、4、5、6、7、8、9、10、11、12，也可以像这样排啊。你只要确定可以排完全部第一象限里面的东西就可以了啊。那么写这样就表示说，每一个位置都会有一个 AJBK 要加，我要按照这个顺序来加啊。所以结论是，前面这些都是假设哦，结论就是 Cn 呢会是绝对收敛的，并且它的和就是 A 跟 B 的级数和相乘，可以吗？好，结论就这样。好，所以他的想法更一般，他的想法是说，我要把它们两个乘在一起，像这样乘在一起。乘开的时候呢，感觉上就要有很多的 AJ 跟 BK 乘在一起。那 J 跟 K 呢，刚好就被第一象限里面的格子点给标好。可是呢，标完号以后，我想要用某个顺序来加它们，所以我说随便有一个顺序
好，这个顺序就是一个 bijection， 一个对射，把一组第一象限里面的格子点用一个正整数来标号，而且不同的标号就是会得到不同的格子点，然后每个格子点都被标到，这叫对射啊。所以只要你这样标，我就可以给他们一个顺序了，把这些 A、B 给一个顺序，就叫 C。所以我加 C 的时候，可能 C 的第一项在这里，第二项在这里，第三项在这里，会跳，但是会跳过所有的位置，这样就叫 C。那结论是这个 C 级数呢，它会绝对收敛，而且它收敛的和就是 A 跟 B 的乘积啊。那如果这个结果是对的假设这个结果是对的，你可以附带的看出来，我就故意选一个特殊的方式来标号嘛。比如说，就像我刚才讲的，这是1号、2号、3号、4号、5号、6号。那我加 C 的时候，我就是 C1、C2、C3、C4、C5、C6这样加，对不对？这个 C 跟刚才我们讨论的那个前一个极项的那个例子差别在哪里？差别就在说，极项的那个例子里面，第一项是这个人，第二项是这个人，第三项是这个人，对不对？所以它其实是把我们现在这个 C 呢，第一项算作一项，2、3项合在一起叫做第二项，4、5、6项合在一起叫第三项。那如果是一个收敛级数这个给大家自己回去做个小练习。如果一个级数是收敛的话，只要你不改变顺序，你把里面的有限多个项合在一起，得到的是新的级数，新的级数也会收敛到同一个答案这件事情让大家回去自己想一想所以如果这个定理是对的话，那就可以推出刚才的那个结果是对的因为你就把它用在这样数的 bijection 重新编号，然后呢，先把一些项连续的合并在一起题项，得到的结果就应该是原本的两个级数的和的乘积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定理的证这个定理的证明呢，写起来会比刚才来的还要简单一些。所以我们刚才举这个例子只是要做分析、做估计给大家看用个简单的例子说，就算它看起来没有很简单，你还是可以估计。但是我们现在会给你另外一个证明，它看起来更加的简洁我们来证明这个定理。所以别忘了，在心中就是有一个图像，这个图像就是有这个 JK 里面的任何一个点任何一个点 JK， 任何一个点 JK 呢就会给我一个项叫做 AJBK。那我现在重新编号，就是把这里面的点重新编1、2、3、4全部编完。好，那现在我们先来证明第一件事情 ，C 会绝对收敛。这个呢很容易，为什么？因为呢，对任何一个正整数 n， 你就想嘛 ，C 的前 n 项长什么样子 ？C 的前 n 项就在这里面挑 n 个点，对不对 ？n 个点，那 n 个点呢，一定会被框在一个正方形里面嘛，对不对？你就令 L 是所有的 J1 到 Jn， 还有 K1 到 Kn 里面最大的数字。所以 J1、K1 是第一个点的坐标 ，J2、K2 是第二个点的坐标，所以这是所有的坐标前2个点的坐标里面最大的那个数字。那则你知道，如果你算 C1 一直加到 Cn， 那也就是 AJ1、BJ、K1 一直加到 AJN、BKN， 对不对？这个东西的大小，一定不会超过你把所有的 AJ 从1到 L 直接乘上 BK， 然后 K 也是从1到 L 得到的结果来的大，它绝对不会超过这个数字那为什么不会超过这个数字呢？因为如果你把它真的展开的时候，它是加了哪些项？它是把所有的它的绝对值然后把所有这个里面有一个大方块，这是 L， 一个方块里面所有的项都加了。这个项呢，这个方块涵盖了刚才前 n 个 JK 的那几个点，那几个 JK 的点。那你加的项全部都是非负的嘛，对不对？所以我加更多的非负的项就不会变小。
可以写成这样。可是呢，你知道以 A 来讲跟 B 来讲，它们两个的级数都是绝对收敛的，所以这是它的部分和，这是它的部分和，所以这个东西呢，它会 bounded。我可以找到 m， 好，让它小于等于 m， 好，然后这个会小于等于 n， 可以吗？这整个东西，好，会小于等于 n， 整个会小于等于 m， 可以做到，好，那所以乘起来就不会超过 mn。好，那你看到刚才这个论证，这个 mn 是不是跟小 n 没有任何关系，对不对？因为我从小 n 做了一个 l， 那反正你不管这个 l 是多少，我都可以用同一个 m 跟 n， 啊，因为 a 跟 b 是绝对收敛的，所以我知道这个东西的上界是 mn， 所以这告诉我说，呢 ，cn 会绝对收敛，可以吗？这是第一部分啊，这样证明了 cn 会绝对收敛。那证明 cn 是绝对收敛之后，下一步我要做什么？我要证的是 cn 这个级数的和，就是 a 级数的和乘上 b 级数的和。那你放在心里面一件事情，好，就是 cn 呢，既然已经知道绝对收敛了，所以我要用什么顺序来加它都是没差的。我刚才可能是用我这个 bijection 来加，我得到一个 cn。可是现在我知道，我换别的 bijection， 换别的顺序，我还是同一堆 cn 嘛，因为每一个 cn 都是长这种样子的东西，所以我换顺序等于是在第一象限里面的格子点重新看那个顺序来加。那已经知道绝对熟练，所以我换顺序没差。好，所以我等一下有一个自由，就是可以改换它的顺序。好，现在我们要来证这个等号，那我们来想一想，好，想一想右边是什么？跟刚才非常类似，好，我们令 an 呢，就是 a 的部分和，就是 a1 加到 an， 然后 bn 呢，就是 b1 加到 bn， 好，然后 cn 呢，就是 c1 加到 cn， 好不好？我们考虑这些部分和。那我已经知道一件事情，跟刚才完全的类似啊。只是组码差了一个，这个东西就是 a 的极限，对不对 ？an 的极限。那这个呢是 bn 的极限。然后呢，这个人呢是 cn 的极限。我的目标是要证明这两个极限乘在一起就是它的极限啊。所以呢，不免俗的，我们一定要看 an 乘 bn， 看看会变什么。哎，结果你看 an 乘 bn 呢？如果你看 an 乘 bn， 它不就是 a1 加到 an 乘上 b1 加到 bn 吗？那不就是你要把所有的 aj、bk， 你考虑 j 跟 k 一起都是大于等于0，大于等于1，小于等于 n 吗？对不对？这个是什么意思？这表示说你在加的是第一象限里面，好，从1开始算。比如这是1好，假设是1好，这个第一象限这个不是0嘛，好，这个写对是1到 n， 1到 n， 我加的是方块里面全部的项，对不对？好，那我刚才说了，我的 c 呢，那个顺序是可以随便算的，随便换的。我现在用一个比较特殊的顺序，好，我现在 c 的顺序想要这样子，好。我给它一个重新编号，重新编号的方式是，这是第一个，哎，这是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第五个，第6、第7、第8、第9、第10、11、12、13、14、15、16啊，以此类推。所以呢，我在做的时候就是先把1乘1的那个位置填上，然后再把2乘2的这个方块依序补满，再把3乘3的这个方块剩下的位置再补满。再把4乘4的方块剩下的位置补满。如果我用的 bijection 是这个重新编号的顺序，这样一来呢，请问你这个数字是什么？这个数字就是把 n 乘 n 的全部填满嘛，对不对？所以它应该是什么呢？它就应该是 c 的 n 平方那个位置。
因为它是 C1 加 C2 加 C3 加 C4、C5、C6、C7、C8、C9，一直到这个地方全部加完有 n 平方个，对不对？所以它应该就是 C 的 n 平方。所以你得到一个超级简单的等式，你得到呢 an 乘 bn， 其实就是 C 的 n 平方啊。那你同时你两边取极限嘛，对不对？所以你知道 an 的极限乘 bn 的极限 ，an 乘 bn 的极限就应该是 C 平方啊 Cn 平方的极限，对不对？那 Cn 平方的极限跟 C 的极限是不是一样？是嘛？因为 Cn 平方是 Cn 的一个子数列啊。所以我知道一件事情是，这个极限呢，它其实就是 C 的极限哦。因为 Cn 平方是 Cn 的一个子数列，那原本的数列收敛，子数列就会收敛，所以这样就证完了嘛，对不对？也就证明了 an 的极限乘 bn 的极限要等于 Cn 的极限。好，所以你发现一件事情啊，你发现呢，如果我们换个证法，看起来比较一般的定理，反而证起来比较简单啊，因为你有这个自由度可以去换顺序，对不对？第一步你先证明了啊，在第一象限里面的所有的点构成的这种项，它会绝对收敛。就是说，你把它们加绝对值以后，会收敛。那既然会收敛，你就知道换顺序是没差的。所以一开始你在加它们的时候，你可以用任何可能的顺序来加。接下来呢，你要考虑相乘问题的时候，你就先把 a、b 的级数啊想成是它们部分和数列的极限。那你要问的是，这两个东西极限相乘会不会等于 c 的部分和的极限？于是你就真的把它们两个相乘。结果你发现相乘以后呢，它是刚刚好是第一象限里面的这个方块里面的所有的项，有 n 平方个项。那刚才已经告诉我们说 c 的级数是绝对收敛的，所以我可以随便换它的顺序。我干脆就让它的顺序是先从1乘1的这个位置开始，然后再把2乘2的这个方块里面的点，剩下3个点补满，再把3乘3的也补满，啊4乘4的补满，一直到 n 乘 n 的补满。如果是这样的重新排列，那我的 c n 平方项前 n 平方的 c 的和刚刚好就会是 an 乘 bn， 就这个方块里面的东西。所以这个时候我就不需要再去看什么估计，不像刚才一样需要拿个方块去剪三角形什么有的没的，好，不用，我只要两边同时取极限，因为它是 Cn 的一个子数列，好，所以极限就会是 Cn 的极限，我就可以得到我要的结果。